刚才有讲到就是眼镜的元素，就是因为复古的风潮嘛，所以就会有很多这种大框的眼镜。哇，这个地方，对，然后高鼻子戴不了哎，真的太重。对，因为欧美的这种鼻框的这个地方啊，它做的比较低。对，所以如果有时候你没有办法的话，你可能会很容易贴脸，对，这一块，就是一戴就是巨星，真的是巨星，对，巨星太厉害了。然后他今年还有像这样子，他的配色的边在这个地方，好好看哦。对，他也有做像发带，对，头带，然后大框也有大框，然后再加上大 logo， 眼镜大 logo 大框就是大明星，对，就是巨星。对，可是在穿搭的时候，我们可以穿像配刘真老师的那一件的粉红亮片，粉红亮片也可以，或者是那个运动风外套，刺绣感的外套，去做一种有一点复古但是又潮流的这种混搭的方式。嗯，然后还有很复古，好，它也是明年的一个新款。老师，你戴不戴？可以吗？可以啦，可以，我一定可以。然后它旁边也有这个珍珠在这里，对，因为它也是一个复古风的回流，但是它运用了这种复古的珍珠在这里，所以它的版型是做的比较有一点点小猫，有一点点斜的，有角度的，让你戴上去的时候气势更足。